大家好，我是依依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鲜嫩可口爆炒花甲的做法。这是我花了16元买了4斤的花甲，清洗干净，洗干净后再加些盐泡半个小时，让它快速吐沙。时间到后再把它清洗干净，捞出沥干水分。接下来准备配料，将清洗干净的小米辣切成小圈备用，生姜切碎，蒜拍扁切碎，全部剁成蒜末装盘备用。葱切断，把葱白和葱叶分开。香菜切断，留香菜根。配料切好后，准备开始炒花甲了。锅里倒油，油热后倒入蒜末，把它爆香，炒至颜色稍微变黄，再放入葱白、香菜根、小米辣翻炒，最后倒入花甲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加入料酒、白糖，翻炒均匀，再加入少量盐，倒入适量蒸鱼豉油、生抽、鸡精、蚝油，翻炒均匀，盖上锅盖焖煮2分钟，花甲口全开了，最后加入葱段和香菜，翻拌均匀，关火出锅。好了，咱们这个鲜嫩可口的爆炒花甲就做好了，吃一口浓浓的蒜香味，香气扑鼻，非常的开胃，下酒下饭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，在家里试一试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视频下方添加关注转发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